一说起葡萄酒，很多人脑子里马上蹦出两个词儿：法国、意大利，好像这葡萄酒的世界就是他们两家说了算。但今天我想跟你聊一个经常被低估，甚至被误解的巨人——西班牙。咱这么说吧，全世界哪块地儿种的葡萄最多？法国、意大利都不是，答案是西班牙。这规模有多大？我给你打个比方，差不多9300平方公里，比咱们的苏州全城面积还要再大一点点。你想想，这么大一片地全都种上了葡萄，但最有意思的是，它地盘最大，产量却经常干不过意大利、法国。为啥？因为它很多地方又干又热，葡萄藤得亡命扎根才能活，一根藤上结不了几串果子。可也正因为这个，那果子的味儿才叫一个浓。为什么我说资深酒友最后都绕不开西班牙？因为它太特殊了，它就像一座桥，一头连着法国、意大利那种讲规矩、讲风土的旧世界，另一头又有美国、澳洲那种果香奔放、热情直接的新世界的影子。你想理解整个葡萄酒世界，西班牙是最好的一个切入点。今天我不跟你说那些虚的，咱们就掰开了揉碎了，把西班牙葡萄酒的里子面子一次性给你讲透。第一部分，历史是酿进酒里的风骨。要懂西班牙酒，你得先知道它的历史有多拧巴。3000年前，腓尼基人把葡萄藤带到了西班牙南边，这是个开头。后来罗马人来了，把这事儿做大了，建立了贸易网络，让西班牙酒成了整个帝国的硬通货，这是他的第一个高光时刻。后来历史拐了个弯，摩尔人来了，禁酒嘛，所以市面上卖的酒一下子就少了。但你说这火种灭了吗？没有，在修道院的高墙里，在基督徒自己家里，这葡萄还在种，酒还在酿，那份手艺和念想就这么悄悄地传下来了。直到19世纪，一个意外彻底改变了西班牙酒的命运。当时法国闹虫灾，葡萄园几乎全完了，这反倒给了西班牙一个机会，不少波尔多的新想法、新技术就传过去了，尤其是用小橡木桶长时间养酒的理念，一下让里奥哈的酒上了个大台阶。后来里奥哈不是特爱用美国桶吗？那股子甜香的椰子味儿，其实背后都是生意经，跟成本、跟谁家有货都有关系。再后来到了1986年，西班牙加入了欧盟，资本、技术、市场一下子全来了，西班牙的酿酒业才算真正完成了现代化，重新站回了世界舞台的中央。你琢磨琢磨，这酒里得有多少故事？有罗马帝国的辉煌，有被压抑几百年的隐忍，有波尔多理念带来的技术革命，还有现代化的浪潮。这些最后都成了杯子里那股子复杂又迷人的味儿。第二部分，学会2套黑话，秒变行家。好，聊完历史，咱们说点最实用的。你在酒架子前怎么一眼就看出这瓶西班牙酒是什么档次？你得学会2套黑话。第一套是关于时间的，西班牙人对陈年这事儿特讲究，这规矩有2套，一套是全国通用的普通版，一套是里奥哈这种尖子生给自己加码的升级版。先说普通版，国家规定红酒为例 Crianza 陈酿总共要陈年至少24个月，其中橡木桶陈年不能少于6个月。 Reserva 珍藏总陈年至少36个月，其中桶陈不少于12个月。 Gran Reserva 特级珍藏总陈年至少60个月，也就是5年，其中桶陈不能少于18个月。但到了里奥哈这种对自己狠的地方，规矩一下就上强度了。你听听这数字对比， Crianza 国家说红酒在桶里待半年就够了，里奥哈直接翻倍，没待满12个月别想出门。 Reserva 不仅桶里要待满12个月，出厂前还得在瓶子里静养至少6个月。 Gran Reserva 更是直接规定了桶里24个月，瓶里24个月。这叫什么？这就叫顶级产区的自我修养。第二套是关于出身的，跟打怪升级似的，有个金字塔，最底下的是普通餐酒 Vino， 往上是代表一个地方特色的 IGP， 这就有点像咱们说的地方特产了。再往上是 DOP， 这是真正的主流好酒，这里头 DO 是绝对的主力军，咱们喝到的大部分葡萄酒都来自这个级别。而塔尖上的 DOCA， 全西班牙能戴上这顶皇冠的也就里奥哈和普里奥拉托。哦对，还有个隐藏 BOSS 叫 VP Vino 的 Pano， 那是给那些顶级的独一无二的庄园单开的小灶，是小众精品级别的。你看，学会这2套体系，你拿到一瓶酒，光看标就知道它大概陈了多久，什么档次，心里就有底了。
第3部分，风土巡礼，认识西班牙的王侯将相。接下来咱们就深入风土，认识一下西班牙葡萄酒的那些王牌葡萄和产区。国王丹珀 Tempranillo， 这是西班牙当之无愧的王者，在很多地方当地人也管它叫 Tinto Fino 或者 Tinta del Pais。 在里奥哈 Rioja， 这里是丹珀最优雅的舞台。除了看陈年，现在里奥哈也越来越讲究风土，搞出了一套地域3件套：分区、村级、单一园。这套玩法跟陈年体系是并行的，一个告诉你这酒养了多久，一个告诉你它来自哪块具体的风水宝地。在杜埃罗河岸 Ribera del Duero， 这里的丹珀性格就跟这名字似的，一下就从绅士变成了肌肉硬汉，酒体强劲，力量感十足。女王与重臣哥海纳 Garnacha 与加利酿 Carnena， 在普里奥拉托 Priorat， 哥海纳和加利酿这2个老品种扎根在一种叫 Licorella 的板岩上，酿出的酒充满了矿物质的劲道，能量感爆棚。阳光下的力量，穆和怀特 Monastrell， 在西班牙东南部，比如胡米利亚 Jumilla 产区，阳光特别足。这里的穆和怀特酿出来的酒酒体饱满，颜色深得像墨水，充满了黑莓李子干的味道，还夹杂着烤肉、黑胡椒和巧克力的复杂香气。大西洋的海风，白葡萄酒阿尔巴利诺 Albarico， 来自一个叫里亚斯拜萨斯 Rias Baixas 的地方，就在大西洋边上。那酒里的高酸度和一丝若有若无的咸鲜味儿，就像把海风喝进了嘴里。这可不是我瞎掰的啊，是人家产区官方自己的介绍。福德桥 Verdale， 来自卢埃达 Rueda 产区，香气特别足，除了柑橘类水果，还有一种独特的茴香、月桂叶的草本气息。第4部分，独门绝技，西班牙的骄傲。除了这些常规的红白葡萄酒，西班牙还有2样独门兵器：平民的香槟卡瓦 Cava， 它用的可是跟香槟一样的传统法，工艺上一点不含糊。但说到价格，市面上常见的 Cava 100-200块钱就有不错的选择，但香槟的身价起码要高出一大截。当然品牌渠道不一样，价格有差，但总体上在同等工艺里，Cava 的性价比那是相当能打。时间的魔法，雪莉酒 Sherry， 它来自南部的赫雷斯 Jerez， 是一种加强型葡萄酒。这雪莉酒的门道深了去了，各种风格那都是有官方组织给盖了章定了性的，不是瞎叫的。它的酿造系统，尤其是那个叫索莱拉的，简直就是时间的魔法，风格跨度极大。想喝干的有 Fino 和 Manzanilla， 轻盈干爽，带着杏仁和海盐的咸鲜味。想喝甜的有 Pedro Ximénez PX， 那酒体粘稠的像糖浆，充满了葡萄干、焦糖和巧克力的味道。聊到这儿，你可能发现了西班牙葡萄酒的魅力不仅仅在于它的多样和高性价比，要我说它最牛的地方是它不端着。很多朋友一听葡萄酒就头大，觉得规矩多门道深，怕喝不懂丢人。但西班牙酒好像天生就没这个距离感，它不是为了让你去分析去仰望的，它就是为了让你高高兴兴的把它喝掉。怎么喝？配着饭吃啊。它的整个酿造哲学都是围绕着佐餐这2个字来的。所以你会发现，一杯里奥哈珍藏配上奶酪火腿就特别对味，一口阿尔巴利诺跟海鲜简直是天作之合，几杯雪莉酒配上几碟小菜，话匣子一下就打开了。这就是西班牙葡萄酒的灵魂，它把所有的复杂和深刻都藏在了一顿好饭、一次开心的聊天里。它把门槛降到了最低，把快乐提到了最高。我觉得这才是一瓶酒该干的正事儿。所以下次当你想喝点什么的时候，别老盯着那几个熟悉的名字了，去试试西班牙吧。我相信它会给你打开一个全新的、充满惊喜的世界。我是老郭，有时候爱自己喝点，解压放松，想点事儿。如果你也喜欢，记得关注我。